首先十分感谢英国领事馆以及英国大使馆和这个国际的排放贸易协会的支持，在我们上海碳排放交易即将启动之际来支持这样一次的活动。我看了一下这个活动的安排，这几天的活动的话对我们来说都是十分有益的。我也看了一下我们来的人的人头，和大部分都是我们比较熟悉的，就是说除了一些国际的一些朋友，一些国际机构的一些专家我们也有过接触之外，还有大主要主体部分是来自我们碳排放交易试点的这些企业的同仁们。应该说从2011年我们国家批准上海等七个省市作为试点城市以来，我们已经了整整两年的历程。经过我们大家两年的努力的话呢，上海的碳交易就即将拉开大幕了。我想在这个时候的话呢，举办这么一次一个培训和研讨活动的话呢，对我们今后推进这项工作也是很有帮助的。大家都知道，从11/5以来，我们中央政府以及上海市政府都加大了节能减排、节能低碳的力度。尤其是去年这个时候，中共十八大提出了要推进生态文明、建设美丽中国这样一个重大的战略部署。那么再加上近年来，尤其是今年春季以来，我们国家发生的大范围、高强度的、很严重的雾霾天气等等等等，包括这几天在北方地区又发生的一些雾霾，都让我们知道，就推进低碳事业、推进节能、提高能源利用效率、减少碳排放，对我们每个人而言，或者对我们上海而言、对我们中国而言，乃至对整个全世界而言，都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重大的命题。那么上海作为一个有2400万人口的一个特大型的城市，我们的能源消费的密度和强度都是比较大的。我们能源消费已经超过了1.1亿吨，我们的其中的叫做煤炭，来自煤炭的消费要接近6000万吨。我们的碳排放来自化石能源消费以及我们的来购外来电等等的直接和间接的碳排放的话呢，超过2亿吨。我们的人均的排放水平，我们呢已经接近欧盟的水平。所以呢，无论是说从我们自己履行国际义务、承担社会责任，或者是改善上海的环境而言的话呢，我们都有这个必要，我们都有这个要求来推进这样的一个事业。我们也知道，在推进低碳的过程中，我们需要有综合的手段，需要有制度的创新，需要有技术的进步，需要有市民和企业的参与、配合和支持。那么这些的话呢，我想经过我们多年来的工作，经过大家共同的努力，这些基本上都已经具备了这么一个条件。那么无非是说，在今后的一段时期内，我们大家还是要进一步的携起手来，借鉴国际的先进经验，像国际的一些做的，像尤其是欧盟等等这些国家、这些国际社会做得好的，多学习和交流。同时，我们自己呢也埋下头来扎扎实实的研究我们的问题，通过我们扎实的研究、努力的工作，来推进这项工作往一个高度、向另一个高度的迈进。好，谢谢大家，希望这次的培训能够成功，谢谢。